人日本的34年的导航的35年切了了啊，但你迄阵你都还未出世，你敢了解讲哦，这个100年的华人奇雄，然后这日本时代的事就是拢安尼，哦对，啊所以讲恁咱即摆就是要去了解讲，哦，这个图袂使乌白做哦，啊无敢若我乌白讲的，我影真啊闹去，我莫问讲啊你有影30年出世，不怪你唔知，所以东京市起码要过去。他们的建筑有一些改变了，因为到目前来看都有啊，但是还有它的痕迹。那下面路，等下要坐客人家去。哦，这个第一个健保局占据家属全部就占了7000人左右。所以说我们花莲市这个地方是占了很重要的，包括军事、文化、政经商这一方面的就是整个区块都在这里最热闹。那大关注的嘛，后期也都是将军跟那个一些大关注的，所以说我们住花莲的人很少在这个地方进驻，因为它这里跟一般的建村不一样早期那个将军还住在这里的时候还没有退休，有一些媒体包括平面记者，他们看到我们美轮溪畔，哇，现在还有保有美轮溪畔日式房子整排那么漂亮，他们要拍照，前面宪兵都挡住。不能拍照，所以说这个地方是可以讲说比较秘密地方、秘密基地那现在不会啦，现在都是不一样的，因为不一样的时代、不一样的年代它的那个发展史还是区别都不一样那这个有区别，花莲港工学校是台湾人住那个读的。那边都是日本人小学生读的，包括高中都一样就这里。所以说当初他们要日本人跟我们，我讲一个比较难听，这么高高在上就对了他们读的学校就跟我们读的学校不一样那个是朝日小学嘛，当初那个时代他们在就是我们花莲本地的人读的小学就对了啦那再过来就省立医院大家都知道嘛那这个就是因为我们花莲这里的那个路径也都蛮多的人民都蛮多，日本人啦。那这个武德殿就是当初花莲也是一个蛮大的啦它比较重要的那个训练中心啦，还是他们柔道啦、什么武术啦这一方面。现在还有吗？那个没有，那个现在都盖大楼了啦那然后再简单这个地方，公正包子。知道了就这个地方，早期是什么你知道吗？早期就是衙门，衙门条吧。现在讲派出所，小地方，不是大的分局还是什么了，警察的派出所，现在讲是派出所就是公正包子这个地方，早期。那我们简单的啦，早期日本时代他们的警察都穿白色的。很威武不是吗？他有戴那个帽子就这个地方警政厅，后来都迁走这个是县政厅了现在都迁到美国那边去了那就这个比较特殊的地点就是我们花莲市最热闹就是这个区块。所以这里全部都不见了。这里现在都不一样，现在都盖大楼了包括你做新的从南部那边移过来的，他们那边在盖比较大的。小的搬来这里。南部。从凤山吗？忘记了呢。反正这个灯塔是很早以前，100年前就有了。因为这里都还没盖大楼嘛。那如果有船进来还是什么就以那个灯塔为标准晚上外面闪烁后来因为我们花莲港有改建嘛，改建它这个灯塔已经不无使用了，而且旁边这里都已经发展到盖大楼，看不到了啦。因为它这里的那个海拔它又不是很高所以说现在已经都在港口那边了这个就比较少在用那就它现在也是一个观光据点如果要申请的话也可以去雾社台中嘛雾社事件，那我们花莲有七角川事件跟太鲁阁事件，因为日本军人也是有一些牺牲掉他们为了要纪念他们他们本国的那个军人怎么样？他们就建这个中文碑。这个中文碑它上面的碑没有了啦，目前的基座还在如果有时间有到那个花岗山的活动中心旁边，它的基座还在。因为它上面的中文碑，就是因为我们从他们回去日本之后甚至于我们跟他中日邦交一些文化
资产这一方面还是那个他们的文史资料，全部我们国民党都尽量跟他销毁掉所以说那个他的墓碑已经不复存在，已经没有了那再来就是我们的最高学府花莲女中大家都知道。所以说我们这里我们将军湖目前就像我讲的，为什么它可以发展观光呢？因为我们这里是整个日式建筑群，然后包括双园别馆，然后再过来也是有100年的那青蛙桥这里我们早期住在花莲的情侣夜会都在这个地方，它是很有一个纪念留念的价值人家说，走过必留痕迹早期现在有好几十岁的夫妻，他们都散步都在这个地方，约会都在这个地方了